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阴检茶谈，我是富良卖茶人。这期视频给大家讲一下 Win10自带的磁盘管理工具如何使用。有很多的小伙伴买电脑来的时候，分区一般是卖家或者厂家直接给你分好的。有时候这些分区的容量并不如你所愿，比如说 C 盘太小，那我应该如何去给 C 盘扩容呢？或者说 D 盘太大，那我应该如何把 D 盘的空间拆分给别的磁盘呢？又或者分区的数目太多，我就想要一两个区，如何去合并这些分区呢？然后有些人后来还自己加了硬盘，新装的硬盘在我的电脑内不显示，如何把新装的磁盘显示出来呢？还有一些小伙伴说照着我的系统教程去做系统，明明分了 D 盘，但是在我的电脑内却看不见。那碰到这种 bug， 你应该如何让其他的分区重新显示出来呢？这期视频我们就来讲一下如何使用 Win10自带的磁盘管理工具来管理你的磁盘分区。我们首先右键我的电脑，选择管理标签，然后选择磁盘管理，你就可以进入 Win10的磁盘管理界面了。除了这种方法，我们也可以直接在开始菜单上右键，直接选择磁盘管理，或者直接在开始菜单里输入磁盘管理，然后选择创建并格式化硬盘分区。又或者我们打开运行，然后输入 disk mgmt.msc， 然后按一下回车，也可以进入磁盘管理界面。总之大家怎么方便怎么来，我们先进入 Win10磁盘管理的主界面。在进入磁盘管理的主界面以后，我们可以在这里看到你所有的磁盘。大家可以看到我的笔记本是有两块磁盘的，磁盘0和磁盘1。我们可以右键磁盘1，然后选择属性，之后你就可以在这里看到磁盘1的名称了。它的名称是 Samsung MZVLB 1TB 的 PM981A 固态硬盘。然后我们可以同样右键磁盘0的属性，它的名称是 PM8512GPT， 笔记本自带的一块群联固态硬盘。如果你的电脑有很多块磁盘，你就都可以在这里通过属性来确认哪块磁盘是哪块磁盘。如果你是给你的电脑新装了一块磁盘，那你应该会和我一样，看见这里有一块磁盘是全部的空间都属于未分配的状态。我们打开我的电脑，你会发现只有 C 盘、D 盘、E 盘，这个磁盘0是没有显示出来的，这个就是新装磁盘的状态。新装磁盘是未分配的，所以你在我的电脑里看不见它。如果你需要让它显示出来，我们只需要在其上面右键，选择新建简单卷，然后输入你要分配的大小，1G 等于1024M， 我们以10GB 来举例，就是10240M。 之后点击下一步。我们可以在这里手动指派盘符的盘符号，一般来讲默认是自动延顺的 CDEFGH 这种顺序，当然你也可以手动去修改。最后这里的格式化参数，如果你是 U 盘，那就最好用 FAT32 或者 EXFAT， 如果你是机械硬盘或者固态硬盘或者移动硬盘，那你就用 NTFS。 分配单元大小默认就可以，名称的话根据自己的情况去修改。然后点击下一步，电脑就会自动帮你分好这个10G 的 F 盘，之后它会自动帮你打开。此时我们就可以看见我们的电脑内出现了一个10G 的 F 盘，而我们刚才看到的磁盘0是470G 的，剩下的460G 就依旧处于未分配的状态了。然后我们这一次再分一个 100G 的磁盘，盘符号顺延成 G 盘，然后点击确定。这时候我们就又分出来一个 100G 的 G 盘了。那依次类推，你就可以用这种方法自己分配这470G 的全部空间了。你说如果我刚才分错了，我想重新分咋办？那你直接在你的分区上右键删除卷，注意这一步操作会直接清空该分区内的全部数据，请务必谨慎操作。删除完成后，分区所在的那部分容量就会自动变成未分配的状态了。讲完新磁盘的分区以后，我们讲一下磁盘的扩容和拆分。在磁盘管理中，如果分区的后半部分有空间，你就可以对这个分区进行扩容的操作。比如说刚才的 F 盘10个 G 我觉得太小了，我想给它扩容，而它后面刚好有未分配的空间，那我就可以直接在 F 盘上右键选择扩展卷，然后输入要扩容的容量，这里就依旧以10G 来举例吧。之后的操作和之前一样，无脑下一步就可以了。此时我们就会发现我们的 F 盘变成了20G 的容量。而如果你觉得 F 盘太大了，你想拆分一些容量出来，那你就在 F 盘上右键选择压缩卷，输入需要压缩的容量，我们还是以10G 来举例，
之后继续无脑下一步，它就会拆分出实际的未分配空间到分区的后面。那这里就有一个问题了，拆分只能往磁盘后面拆，扩容也只能往磁盘后面扩容。那要是我有一个分区夹杂在2个分区之间，那我应该去如何操作呢？接下来我们就来演示一下处于中间的分区应该如何进行容量的调整。我们先分出4个用来举例的分区，实际的 F， 我们再分 100G 的 G 盘，然后再分出 100G 的 H 盘，最后剩下的空间单独一个 I 盘。如果我要从 G 盘拆分实际容量给 H， 那首先我们应该在 G 盘上右键选择压缩卷，然后输入实际的容量以后无脑下一步， G 盘和 H 盘之间就会出现一个实际的未分配空间。如果你的磁盘是基本磁盘分区，在扩容的时候只能从分区的后半部分扩容，不能从前面去扩容。如果这时候你直接右键选择 H 盘，然后点击扩展卷，它会要求你将此磁盘转换成动态磁盘，动态磁盘是无法作为启动盘使用的，所以如果你的系统正好在这个磁盘里，你就没办法转换了。那这时候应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，你把 H 盘删了，那这样这里就有一个 110G 的未分配空间了。之后我们在这个 110G 的未分配空间上新建简单卷，然后无脑下一步，这时候 H 盘就变成 110G 了。那我要从 G 盘拆分实际给 F 盘应该如何操作呢？那我们同样先删掉 G 盘，然后在 F 盘上右键拓展卷，然后输入实际的容量，之后继续无脑下一步， F 盘就被扩容了10个 G。 接下来我们把剩下未分配的空间新建一个简单卷，然后无脑下一步， G 盘就成功的恢复回来了。同理，你就可以利用这种方法从 C 盘拆分容量给 D 盘，或者从 D 盘拆分容量给 C 盘了。但是由于删除分区会清空当前分区内的全部数据，所以说如果你是涉及到删除 D 盘分区这个操作， D 盘里面如果你有重要数据的话，你需要提前拷贝出来，否则它就会全部消失。有的人可能去变更 C 盘容量，比如说扩容或者拆分的时候会提示你 C 盘当前是处于被保护的状态，无法变更。那这时候我们只需要在我的电脑上右键选择属性系统保护，然后找到 C 盘，点一下配置，之后我们把系统保护禁用就可以了。基本磁盘只能从分区的后方进行拆分和扩容，确实有点不方便。如果你希望能从分区前面扩容容量的话，你需要把你的磁盘转换成动态磁盘才可以。动态磁盘除了可以从前面的分区扩容容量之外，你甚至可以跨区扩容。你可以把磁盘最末端的容量分配给磁盘最开头的分区，也可以把磁盘最开头的容量分配给磁盘最末端的分区。所以动态磁盘是可以非常灵活的调整磁盘分区的。但是由于动态磁盘无法作为启动盘来使用，也就是说它不能安装操作系统，所以装着操作系统的主磁盘是不能进行转换的。你可以对你的附属磁盘进行动态磁盘的转换。如果你需要从动态磁盘转换成基本磁盘，那你只需要把分区删除干净以后，重新新建简单卷就可以了。OK， 本期视频的内容到这里就算介绍完毕了。相信你在看完视频以后就知道了该如何新建、拆分、扩容磁盘分区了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请不要忘了关注我并素质3连。同时你还可以利用分享按钮分享给你不会调整磁盘分区的朋友，也许可以帮助他们在磁盘分区上少走一些弯路。感谢各位的耐心观看与支持，我们将持续输出干货满满的软硬件知识。这里是硬件茶谈，我是佛亮卖茶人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